Hello， 大家好，好久不见！你们看我这个黑眼圈，就知道我已经好几天没有好好的睡觉，因为我有我的 final year project 要交，然后就在昨天交了，所以我今天就有时间来看一下。我这个开箱的东西是我给我自己买的毕业礼物，然后这次我买的东西是在这个 Farfetch 上面买的，然后我们一起来看我买了什么吧，有点紧张。OK， 哇，好紧啊！里面就有一个这一个，还有就是我的 receipt。我们就来看这个里面是什么吧。我买的就是一个 BV 的包，哇，好好看啊！这个是 BV 的男款腰包，然后我是为什么会买这个包？就是我上小红书看，你懂吗？就是这样刷，好就看到这个包。我好久以前就觉得这个包很漂亮，但是我哥哥跟我的黄俊明先生说这个包不好看，好像马来人的个度吧？会吗？不会啊，我觉得很好看。然后他们比较出名的就是那个比较拱起来的那个，像一个面包的那种包，可是那个包很贵。然后我为什么会在Farfetch上面买呢？是因为我上它官网看的时候，它这一个款的包，我要的颜色已经没有货，所以我就上Farfetch上面看，我就看到这个是另外一款，这不懂是什么款，就是它比较是亮面的那一种。然后它其实是一个腰包，它也可以拆开来，里面当一个就是可以背肩包这样子，所以我觉得它很万用，所以我就选了这个包。然后黄色是因为黄俊明姓黄，没有啦，我就觉得因为要我买比较贵的包的话，我就会比较想要选一个比较经典颜色，就是像黑色啊。然后这个没有那么贵，我就想要买一些比较不一样颜色的包包，所以我就选了这个颜色，它是黄色，有一点像那个芥末的颜色。看起来里面长什么样子？它里面就是这样子，它还有一个它自己的防尘袋，然后里面就是这样，还有一个小隔层，然后这样子。我觉得我想要来看一下，把它换成另外一个背法，传给你们看。所以我看人家是拆出来，然后把它穿到这个，刚刚看是这个吧，就这样子。OK， 我开箱就到这里结束啦。